你说白永泽怎么还不出现啊？对啊，不会是因为力宝的视频受到打击晕倒了吧？这都几点了？是啊，永泽不会真受打击了吧？哎，没办法，等着吧。算了，反正不关我什么事。不管怎么样，误会总算解开了。 小花儿，今天也要加油呀！跟花还能聊上，够可以呀！天哪，哇，你现在要？ 对不起，如果被记者发现，会很麻烦。你不会真的受打击晕倒了吧？什么？外面那些记者说，你因为力宝的事情打击可大了。我们只是相互有过好感，确切来说，不算真正在一起过。干嘛给我汇报这些？我们又不是什么关系。 生气了？真的生气了？因为我说的那些话？其实你说的也没错。今天我才知道，原来天这么蓝，外面的世界这么广阔，而我每天却生活在水里。突然觉得。 我一直在某种束缚下生活，也许是我自己一直在囚禁我自己。所以说，宋茶茶，你不要过分在乎别人对你的看法，跟着自己的内心走吧。喜欢蓝天就去喜欢，讨厌就去讨厌，做你想做的人。